有人小看你年轻，总要在言语、行为、爱心、细心、清洁上都做信徒的榜样。榜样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我们来画这个209B 部分啊，1/2页这边，这个叫做圆感夹具。好，我们来尝试一个新的做法，好不好？啊，这个东西叫做复合实体啊。这个复合实体要画哈，它一定就是要有接触啦啊，然后会动用到这种投影来做。啊，有人说用这个复合实体画啊，速度会快1半以上，听说啦，但是也不知道，这个要实测啊。哦，而且牵扯到这个熟练度，好，那这个东西要建专案，好，所以老师这个在这个20，哎，不对啊，是209啊。哦，所以老师在这个209哦，刚才建错了啊，209B 部分这里有建一个复合实体，所以到时候这个专案什么都放到复合实体里面，我们试试看。209啊，我们打算可能也没办法全部都做哈，我们就做这个比较相关的哈，1、2、3、4、5电圈有了哈，还有7，1、2、3、4、5、7，我们看看这样实测时间会多少哈。像第一件这个叫做底座哦，所以待会儿我们做的顺序大概是先从第一件这个底座来做，然后呢再来做旁边这个第7件，第7件是这个 V 型座哦，因为它跟第一件有接触，好，有接触。然后再来是做这个第4件，第4件放在这个第一件的上面啊，第4件这个叫做夹爪啊，夹爪啊，所以顺序是第一件啊，第7件，再来是第4件，再来夹爪会跟垫圈，第五件垫圈接触哦。然后最后再来做第3件啊，这个把手，大概逻辑是这样啊，但这个做起来不晓得会不会快很多也不知道，这个要，甚至你有时候在做这个有的东西要反过来做，这个有的时候方向，像这个第4件，它组合的时候跟这个第一件它是反过来组合，这个要小心一点。好，那我们就是先做这个专案哦。好，然后我们就从这个地方专案新建下一步选择路径本机来，在这个这里 CLA 这边检定考试2D、B 部分，我们在209里面，我们把这个专案存在复合实体里面的这个资料夹完成。好，然后好，来，再来我们设定检查一下我们这些应用程式选项，这些有没有是我们一开始的设定，颜色啊、显示啊、草图啊，好，应该都是我们的习惯的设定了哈。那这个直接我们就开启我们的组合档。好，我们来开始来做这个零件啊，零件也把它开启啊。我们就先来做这个零件啊，可见性先把它打开啊，打开。我们就从我们的209B 部分第一个底座来开始着手先从这个 XY 平面，先从水平这个平面，我们来开始画我们的这个草图，投影几何图形都把它叫出来。我们先画矩形先画它整体这个外形的这个矩形，按照这个中心把它这个中心把它放在中间然后来画线画线，这下方有一个梯形。然后到时候中间还有一个用草画先画大概的一个外形
再来上方怎么画？上方我们用矩形画好了，矩形来画，然后再来我们来做一个左右对称的一个约束哈。好，下面也要左右对称约束，点点点也要约束哈，把这个点先抓出来，左右这边也要约束，来。可以的话，我们就来做一个标注标注我们先从一步一步来全部的长度是这个268它一层一层的这里我们要对齐这里到这里是50下方这里中间这一块尺寸是164，好。再来，它有什么？上方这里是看一下，左右上下左右对称，好，这样比较摆正一点哈。再来标注上面，这里的一个宽度是10，不对啦，110啦110，吓死人了。这里左右宽度。是190190，下面这两点之间的距离61上方这两点的距离是72，好，大概是这样，看起来都约束好了，颜色都变深了。来导圆角，还是来画槽选择这一种槽来画。这个是有一种弧度的槽所以要选这一种来画槽。这里是22的一个宽度这个中心在下方。来，这个线，哎呀，拉到这个线，这里拉一条线过来。好，这个槽再来选一个水平这种槽直立的槽。这个是22直立的槽，这两条线咱们就当做建构线来处理。再来标注，这里建构线让它左右对称标注这里角度，题目是16度，好。再来这里是222R222这里是22的一个宽度长度再来做导圆角24上方这里2个导圆角24，这个看起来有点像切菜板妈妈切菜板嘿，再来这里有一个导圆角是4。下方这里有一个4的导圆角，整个图面右下方这里有说未标注之圆角是 R4， 好，这里外形轮廓这里也有 R4， 要不要做呢？上方这里不用做到时候先挤出来好了啦，全部挤，先做大概主要的，其他最后我们再做导圆角。这里挤出来的厚度是20，来，咱们要共用草图咯，挤出来厚度不一样，我们就分别弄咯。这里挤出来这里厚度是48，所以这个切菜板中间的这一块是。然后我们要把它储存在复合实体里面资料夹，这个叫做零件1零件1，先储存，怕它宕机XY 平面上这个对称这条水平面垂直面我们直接画草图，投影几何图形的 XY 轴轮廓抓出来，我们来画草图。这个草图我们画左边的矩形。这里要除料除料，所以我们距离是46，这里的深度是14这里
这到这里的距离有没有啊？哇，这个还要看一下，这里是63减掉哇，这个40啊，63减23，这里做一个除料。好，左右对称除料出来了啊，这里有个槽，切菜槽啊，都有一个水槽啊，方便排水哈，好，再来找到 YZ 平面中间这个平面，我们来画草图，在这个平面上，我们转一下，还是从这个侧面来画草图，投影几何图形这边把它抓出来。这里我们来画下方这里的一个槽哈，这个切菜板的下方，这里的宽度是120，这里的高度是10。好，然后我们选取这个轮廓哈，直接做除料哈，把它挖空啊，切菜板的下方3洞啊，3洞。再来要从哪边画来画我们草图，选哪个面来处理？好，从这个面啊，我们来画 F7 剖切 ，X、Y 都把它抓出来。这边我们把这个 Y 轴当做对称轴，这里画2个矩形啊，上面这个打算要回转除料，上面28，下面56。这里下面的高度是多少？要看一下哦，是不是最右边这个22哦？再来就除料，回转除料了哈。好，回转除料完毕，在上方这个平面投影几何图形。X 轴、Y 轴抓出来，我们来放置点。上方这里有一个孔这孔的距离把它抓出来73，直接放置 H 孔特征好，这孔也放完了，再来转一下下方这个面，这里投影几何图形抓出来。在这个地方我们要放置一个点，这里要放一个轮孔这里的距离把它抓出来是21，这里放置孔特征，孔的深度，这个是一个锥孔10跟5，好，放置完毕，再来转一下，从下面这个面，我们画制草图，投影几何图形。下面这个面，这里需要放置2个孔，放置2个点，点之间的距离是88。好，哇，它跑上去了，让它对称一下对称约束一下。如果没问题，看一下这里的距离。要约束63，好，变深色了，放置 H 这是一个有阶级的锥度不是锥度了，17.5阶级孔，深度10.8，这里直径10，好，2个放好了，再来转一下 Home 键。View Cube 的 Home 键，主视图还有什么地方寻一下？如果没有，我们就开始做导圆角咯。比较大型的导圆角，这里是12，先把它放上去这个切菜板的这个把手的地方。另外一侧，这个像开关器开关器这边也有一个 R12的一个大的导圆角。好，确定。其他应该就是小的导圆角啦，R4 R4，左右边边
啊，妈妈切菜才不会割到手哈，不要棱棱角角，才有美感，才不会受伤。我们从俯视图看看有没有什么地方还要再倒圆角，double check 一下，看一下，好像这边倒圆角，我看一下，有哈，有倒圆角，俯视图有，还有没有什么地方？前视图好像没有什么倒圆角，还有什么地方？这里有一个4有，这边有，检视一下，好像 Home 键没有的话，好，可见性关掉哦，零件一好了，完成，关掉，咱们在组合里面。赶快来放置第一个先把我们目前视图变成主视图，先把零件一完成的零件一放上去，好，而且把它固定，不要让它动而且存在复合实体里面。好，这样有第一个